们最后快速讲一下，我们最后快速讲一下立可贷的部分，我们就来算一下我们到底花了多少钱。好，那我们立可贷一开始也是就是国中的时候要开始用圆珠笔写字的时候，我们就开始买一些很垃圾的立可贷，像是小小的这种啊，不知道品牌的一些奇怪的立可贷。那我们快速讲一下立可贷的部分，然后我们接着就，可以来开始算我们到底花了多少钱。那我们立可贷的部分也是一样，在国中开始使用圆珠笔的时候，我们就开始买一些很垃圾的立可贷啊，就是物超所值立可贷，就是哇塞，它好长哦，可以用很久啊，对不对？那你这样子一画，你开始立可贷这样画过去，然后它那个卷心。那个里面的纸就给我抽出来，然后有够智障，然后就是画了，然后回不去，就是一些奇怪的问题了。那我们快速讲一下立可贷的部分，那我们就可以来算一下我们到底所有的文具到底花了多少钱。那我们这边的立可贷呢，也一样，国中的时候开始使用，那个时候也是，好买最便宜 CP 值最高，就是长度吧，哇，长度好长，可以用很久吧？才不是嘞，你这样画过去，然后它就直接全部的袋子都跑出来，然后浪费时间，浪费心力，然后根本你要怎么样好好的去写字嘞？你这样画一下，然后结果全部的心都跑出来，有够智障的。然后或者是这种很小的啊，就是想说很方便嘛。就也一样，就是画了，然后那个里面的心收不回去，非常智障。那后面我就是订了一个，就是我觉得最喜欢，那我也用了非常非常久的一个立可贷，就是这一款 SDI 的，就只有台湾买得到的 SDI。台湾买得到吗？那我最后，那你看这样子，大部分全部都是这一款。那这样子，你看，所以你这样子大致看，就是哇，就是全部都是，所以大致看你就知道哦，我大致都是用这一款 SDI 的立可贷，那真的是便宜好用，然后没有什么大问题，那它也持续了很久很久很久，它现在也还持续继续贩售这一款立可贷，不一样款了。那你看桌子上全部都是同一款的替芯，就是这一款 SDI 的立可贷，我真的觉得这款真的太好用了，就是你看一下桌上大部分都是同一款替芯，就是这一款 SDI 的立可贷，那我也觉得没有什么太多的负评啦，那它也持续生产这一款立可贷非常非常久，没有什么大问题，从小用到大，哇，就是好用啊。不需要换其他品牌，便宜好用。所以你看桌上大部分都是这一款。那你看桌上大部分都是同一款替芯。
那你看桌上大部分都是同一款立可带体型，那就是这一款 SDI 的立可带。那它现在已经改版了，就是长得稍微不一样，但还是 SDI 的立可带，就是真的唯一推荐啊，就是又便宜又好用 ，CP 值高，然后、用起来就真的是很耐用，没有什么遇到太大的问题，品质很好。Jesus Christ。啊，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算一下，我们到底，好，那我们就来算一下，我们到底用了多少的。好，那我们就来算一下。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算一下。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算一下，我们到底花了多少钱在文具上面？从小到大，从国小到大学，到底用了多少钱在买文具嘞？